汽笛口，我骑着三十年的捷安特，手工靠耐心传播，刷细碎的。来到妈妈家门，母亲节快乐，我说先想着把手推着你，带妈妈去散步，享受这一刻。15岁的老爸扎着拐杖慢慢走成风拂面，阳光依然和电视播切然，妈妈回头问我你是谁，为何带我来这里想回去，我说妈我是你的儿子，妈却说没有这样的儿子，如果有为何不养他，他说自己有糖尿病，双脚不能行，每天都要吃药打针看病，生活不易。玩游戏天才管理费，房租枉费，还有昂贵的营养饮食费，哪里想到 Money 儿子也需要 Money， 我需要 Money 无助地问着爸爸，爸爸说孩子妈的话永远是对的，我们辛苦把你养大，现在老了生活变不易，你得为自己老了做打算，看我别双亲一路上告诉自己要努力，大病外 Money 我也要爱 Money， 外 Money 我也要爱 Money，Why mommy? 我要爱 money。